你姐开始新一轮，一个月下20个。你看我现在的肚子啊，看，今天吃了好多肉。一个月以后看，我最近就是每天起来不停的在那儿吃，反正夜宵、麻辣烫、火锅，然后就是每天我买的那些，家里面放的那些就是螺蛳粉、米线，反正好多都吃了好多，所以把肚子就吃的现在就那么大。今天中午继续两条，吃了好多，你看我现在肚子就跟锅一样。从明天开始，我一次一条，一天两条。然后吃完还喂你那啥，一定要细嚼慢咽啊。我这水是500毫升，喝这么大一缸水，连续赶紧喝下去啊！如果有和我想一起约吸20的话呢，然后到时候你们直接就是下面扣一就行啊。明天是5月19号，明天开始吧啊！看看，然后一个月以后我给你们再看看我的体型啊。暂时就这样吧，果冻好好，你们需要的你们就赶紧去拍。我明天开始，中午一条，晚上一条，一天两条是分开吃，不一起吃了。一起吃，像一起吃的话，像我现在今天不是吃了好多好多，它可能就能拍得很光，一会儿就拍出去。明天开始我就中午一条，晚上一条，切记全天多喝温热水，就像这种缸子啊，最少要在500-600以上啊，500-600，这100-500，500毫升，500-600就是3000毫升，2000多到3000毫升水。多喝水，它能提高你代谢，而且能把你身体里那些毒素呀啥的，肠道里面堆积的那些能给你早点排出去啊。果冻的话，现在79块就还是把酒喝。如果能排到酒喝的，你们就赶紧排；排不到的话，那就没办法了。有些地方可能现在他们就不给发酒喝了啊，你们就需要的抓紧时间啊，需要的你们就赶紧去。活动结束了就没有了。我这两天最近看到都。那个图在上面都没有了，你们去啊。